第四章第四节标题叫基因转殖技术及其应用，你就知道重点在于基因转殖。可是基因转殖这个技术不能单独使用，它必须搭配其他的技术，所以我们在这节的一开始先讲基因转殖技术前的另外一个技术先要使用的，叫做基因重组。那这个重组这个词其实我们看过了，之前在介绍那个 DNA 的互换，就是染色体互换的时候，有讲到互换后的染色体被称为重组染色体，而它所产生的子代会出现重组型性状，出现一个本来不预期的性状，叫重组型性状。那到底什么叫重组呢？我们可以拆文解释解释，重组就是重新组合，连英文都一样啊，组合叫 combine， 名词叫 combination， 对不对？那我前面加个 re， 它就是重新的意思嘛， recombination 就叫做我把基因重新组合。那基因重新组合在自然界本来就会发生，像我这边第一句话可能发生在有性生殖这句话当然没有错，可是无性生殖也可能，也就是说自然界本来就会发生基因重组。那我们就举一下我们学过的例子基因重组发生在什么阶段呢？第一发生在什么情况呢？第一个情况就是减速分裂，而且还是第一次呢，第一次减速分裂。为什么有发生所谓的基因重组减速分裂一，因为第一次减速分裂不是发生同源染色体分离呀，同时就发生非同源染色体排列组合，非同源染色体在排列组合。好，这什么意思啊？我们以前举的例子我这边再举一次，让各位那个印象可以加强。排列组合，例如在第一次减速分裂，假设你有三对染色体，第一对、第二对、第三对，那我把这些染色体做编号，这叫做 A 染色体，这叫 B 染色体，这叫甲染色体，这叫乙染色体，这叫 alpha 染色体，这叫 beta 染色体，对不对？好， beta 写好一点。那我今天进行第一次减速分裂的时候，同源染色体要分开，要分开，要分开，而非同源染色体之间就在排列组合。你可能会配合，就是产生的子细胞拿到染色体刚好是大 A 甲跟 alpha， 你可能是这样的组合，当然也可能是大 A 乙跟 beta， 也有可能这样的组合，这不就是非同源染色体自己在排列组合吗？你就重新组合了，这就是重组啊，这就是基因重组，对不对？那其中有几种可能性，这有两种，这有两种，这有两种，二的三次方，有八种排列组合。好，所以在第一次减速分裂有发生非同源染色体之间排列组合，这就是基因重组。好，那第二次另外一个例子发生在什么时候呢？受精啊，受精也有重新排列组合，有，真的。好，把它擦掉。那我们知道精子跟卵都是经过减速分裂后得到的结果，得到的子细胞。假设你的精子有三种，精子一、精子二、精子三，你的卵呢也有三种，卵一、卵二、卵三。好啦，我们来自由受精吧。你的受精情况可能是精子一跟卵一受精，可能是精子二跟卵一受精，精子三跟卵一受精，很多可能，你也可能精子二跟卵二。所以如果你有三种精子有三种卵，你的受精情况就有九种变化，又在排列组合了。因为精子的染色体跟卵染色体谁跟谁合在一起随机，那就是排列组合啦。所以今天讲的第二个自然界发生基因重组的例子就是受精。第三个呢，其实是第一个衍生来的，除了非同源染色体直接排列组合之外，减速分裂第一次减速分裂还发生所谓的染色体互换，互换也是重新排列组合啊。怎么说呢？就是染色体本来是大 A 连大 B， 小 A 连小 B， 按照道理你所产生的配置只可能大跟大，就是大 A 大 B， 或是小跟小，小 A 小 B， 但是偶尔会发生哎呀交换了耶，会发生大 A 连小 B， 小 A 连大 B， 这两个是互换来的，所以它比较少，本来应该是没有的，可是为什么出现了呢？因为互换，所以互换会增加新的组合，这两个就是互换来的。那这个互换过程就让你的基因或是你的基因在染色体上面的排列重新组合了。好，以上这三个一二三，其中三是一延伸来的，这三个是自然界本来就会发生的基因重组。但今天这堂课四知识不再介绍这些了，这些是过去学的，我们这边所描述的是人为方式进行的 DNA 重组，人工的，不是自然界的。那人为的参与我们可以把它视为一种工程，像这种我把 DNA 重新排列组合重新组装就叫做遗传工程，好
engineering 就是工程嘛，遗传工程。那什么是遗传工程呢？我们把它定义写在下面，透过人工剪接的方法把 DNA 重新组合。那人工剪接方法你要看哦，两步，有剪有接，这两个是不同的，剪归剪，接归接，不一样、哦、那这样重新组合之后产生了这个，把 DNA 重组之后可以应用在哪里呀？可以应用在好多、哦、比如说研究上，农业跟畜产业，就是农业的产品上，刑事案件的鉴定或是亲缘关系的鉴定，甚至拿来做药物，所以医药上也有很多应用。而这些应用我们会在应用生物学介绍这些例子，我们今天只是略提其原理跟略提一两个例子就好了。那这个遗传工程既然是剪接基因，所以大家也叫基因工程咯。好，也就是说如果耳后你们有人会念所谓的生物科技系、基因工程学系或叫遗传工程学系，就是做这方面的研究工作或是产业，这边可是有很大的产业的。好，这叫基因重组，先了解什么叫基因重组。好，那基因重组怎么做？其实就是把不同段的 DNA 想办法剪接成一个新的 DNA， 这个新的 DNA 就叫重组 DNA。 好，这有点麻烦啊。前面介绍 DNA 重组，那个重组是动词，我把 DNA 重新组合，那个重组可以当名词或当动词。可是这边讲的重组 DNA 的重组是形容词，你看连英文都是啊， recombinant 是形容词，代表已经重组后的 DNA， 所以重组 DNA 就是 DNA 重组后的产物。你干嘛做基因重组？就是为了产生重组 DNA， 这是产物。那怎么做？你需要剪刀来剪，需要胶水来接，所以有剪跟接。其中剪刀这个酵素叫限制酶，那你要把 DNA 剪连上去的这个胶水叫做 DNA 连接酶。这两个酵素看名字可以推知其原功能，像那个 DNA 连接酶很明显吧，连接，对，搞定。比较奇怪的是，那为什么切割 DNA 的剪刀要叫限制酶？好奇怪哦，他负责剪它啊，为什么不叫 DNA 剪接DNA 切割酶、 DNA 分解酶都好啊，干嘛叫限制酶呢？它到底限制了什么？原因高山才说，我们今天先当作伏笔。它叫限制酶是有原因的，而且比较好，可是它的功能就是切割那个核酸，切割 DNA。 好，所以叫限制酶。所以你想说这个酶的名字干嘛叫限制酶，为什么不叫剪酶，剪刀的剪，干脆叫一剪酶不是更好吗？一剪哈梅奥利学走，听过吗？只为一人飘香，老派唱法，爱我所爱，一直转音，费玉清多厉害。不是那个梅啦，那也不要叫它剪梅或一剪梅，它就叫限制梅，有原因的，等到高三我们会提为什么。好，那我们既然讲到限制梅，剪刀又介绍了 DNA 连接酶胶水，我们就说我们有剪刀跟胶水了，想办法把这一段 DNA， 就是个环状 DNA， 跟这一段 DNA 我把它画实心，想办法剪下来。哎呀，这一段被剪开来了，这段环状 DNA 剪开来，是不是几个切口，然后把这段剪下来之后插进来。好，剪下来之后插进来之后再利用那个胶水 DNA 连接酶把它连好。好，这一条就是重组 DNA， 经过重组后的 DNA 叫重组 DNA。 好的，这个技术叫 DNA 重组或叫基因重组。好的，如果大家提到这里了，我们用一句话来总结，我把 DNA 进行重组就会产生重组 DNA。 所以我用一句话讲，就是重组 DNA， 讲错太快了，DNA 重组成重组 DNA， 可以吗？ DNA 拿来重组形成重组 DNA， DNA 重组成重组 DNA， 这句话是回文吗？不是，我本来以为是，后来别班有同学指正我，老师这不是回文啊，为什么不是？不是很对正吗？工整啊，因为词性没有配到。对，因为回文的定义是我为人人，人人为我，那个为是动词，前面是动词，后面是动词。可是我刚刚那句话 DNA 重组成重组 DNA 的第一个重组是动词，
第二个从我是形容词，词性不配，不能叫回文。哦，原来是这样，果然不是回文，顺便学一下。回文有另外的定义，更严格的定义，修辞上的。好，以上就是重组 DNA 的技术。重组讲完了，还记得本节的标题吗？基因转殖。你现在有办法把 DNA 重组好了，只是基因转殖的第一步，然后你就要把这个重组 DNA 想办法转殖进入你的目标细胞或是目标生物，这个过程叫做基因转殖。所以这两个技术是不同的哦， DNA 重组是 DNA 重组，基因转殖是基因转殖。如果你今天要很完善的利用这两个技术，你这两个技术都要蓬勃发展，都很厉害，你就可以先把 DNA 重组后，再把重组 DNA 植入你的目标细胞进行基因转殖。所以先 DNA 重组再基因转殖，这两个技术缺一不可。而这两个技术是独立的技术，不太一样，一个是重组 DNA 做剪接，一个是把基因 DNA 送到寄主细胞里。好，所以我这边画一条横线来区分这两个独立的技术，都需要知道，也需要应用。好，那我们就把遗传工程大概是什么意思先简介到这里。